大家好，欢迎观看读书片刻。凌晨时分，我终于听到了孩子的第一声啼哭，总算生完了。痛感慢慢消退，意识也渐渐模糊。等再次醒来，我和孩子都已经被推到病房了。屋里多了一个忙碌的身影，是一个20出头的女生，面容姣好，白嫩瘦弱，穿着月嫂的工作服。可印象里，月嫂都是30-40岁的女性。她在孩子身边忙碌着，只见她单手抱起孩子，不停地摇晃着，放下时还亲了孩子的脸颊。我有点生气，抱新生儿是不应该摇晃的，更何况单手亲吻更可能感染孩子。我正想开口打断她，稍一用力，刀口处一阵疼痛。我只能躺回床上，闭上眼默默承受。看来还得再恢复。我一边安慰着自己，一边渐渐睡去。突然，有人大力把我晃醒。青青，该起来喂奶了。推搡间，刀口又是一阵剧痛。又是这个月嫂。我强行按捺住心里的怒火，冷冷开口：“我不喂母乳，没人通知过你吗？”谁知他却强势地答道：“孩子肯定要喝母乳的，本来试管婴儿身体就弱，再喝奶粉怎么能行呢？”没等我开口，老公走进来，提着一袋桃子递给我：“奶粉一样有营养，以后都按青青说的来。沈佑，你先忙别的吧。”月嫂乖顺地退到一边，好像还微微瞪了老公一眼。老公这句话让我有了一丝欣慰。当初因为他有弱精症，屡次备孕都没能成功。但我知道，老公没什么事业心，最大的梦想就是能有个孩子。几番犹豫下，我还是选择了试管。我知道排卵药很苦，取卵很痛，甚至有些人做了几年，也不一定能成功。但我想到老公渴望的眼神，还是义无反顾地决定去做试管。现在看他事事以我为先，我心情也变得好了起来。我瞥了一眼月嫂，把孩子抱过来吧。看我松口，月嫂欢喜地将孩子抱过来。对吗？宝宝就是要喝母乳，喝母乳长大的孩子都更聪明，抵抗力也更好。听到月嫂这样说，我开始动摇了喝奶粉的想法。如果孩子能健康成长，那我吃点苦也没什么。只是喂奶的过程并不顺利，我没什么奶水，而且小孩力气大得惊人。几次下来，我的胸口被吸得红肿皲裂。通乳师说这是堵奶了，给我按摩了2个小时，才将硬块揉开。按摩的过程比生产还要疼，我眼泪直流，心里说不出的压抑。每次看我给孩子喂奶，月嫂都会露出欣慰的笑容。不仅如此，她还总是给孩子买各种各样的肚兜和鞋子，那模样好像是她的亲生孩子一样。这念头一出，连我自己都吓了一跳。怎么会呢？我生产那天，整个医院只有我一个产妇，绝对不存在被调包的可能性。也许她真的只是喜欢孩子而已。晚上给孩子拍照时，我看着照片开玩笑：“宝宝，我和爸爸都是双眼皮，你怎么是个单眼皮呢？”月嫂听见后，急忙过来安抚我：“这很正常的，2个双眼皮是有可能生出单眼皮的。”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我总觉得月嫂好像是在解释什么。这时我才发现，月嫂也是单眼皮。没来由的，我心里一阵不舒服。第2天，我发现宝宝身上突然多了很多红疹子，急忙带着他去检查，结果是桃毛过敏。
刚回到病房，我发现月嫂还没有回来。半个小时后，她才慢悠悠地走进门。你去哪了？她表情有些不自然。我出去给宝宝晾衣服了。我没空理会她究竟去了哪里，对她说道：“你把桃子拿走吧。”她点了点头，然后戴上了一次性手套去端桃子。我有些不解，你戴手套干什么？我对桃子过敏。听着月嫂的话，我心里一沉。真有这样巧合的事吗？两个人同时对桃子过敏。我一眨不眨地盯着他，宝宝也桃毛过敏，怎么这样巧呢？我想从他脸上看出心虚的表情，可惜失败了。他只是惊讶地看了眼宝宝，然后笑着说道：“那我们还真是有缘分呢。”说完，便继续给孩子换尿布、擦身子，没有丝毫不对劲的地方。我再次迷茫，难道这一切真的只是巧合吗？这时，电视上播着一则新闻：严打代孕，借腹生子违反法律。我内心越来越忐忑，随后便让朋友帮我查沈幼的履历。我盯着窗外若有所思，我真能确保这个孩子是我的吗？朋友的电话打回来，安心家政没有叫沈幼的。我一惊，差点手机就要掉在地上。我紧紧攥着床单，因为太过用力，指关节都已泛白。这个月嫂究竟是谁？老婆，我回来了。老公下班了，小跑着过来，想要抱我。我没有理会老公，向他提出疑问：这个月嫂是什么情况？我问过安心家政，并没有叫沈幼的。他的手一顿，嘴角也有些微微抽动，可很快又恢复正常。老婆，你记错了，不是安心家政的，是司机老贾推荐我的。他是老贾的远房亲戚，虽然年轻，但手脚麻利。我看着确实不错，就让他过来带孩子了。看着我狐疑的眼神，老公坐过来，宠溺地揽住我肩膀。老婆，你再这样想来想去的，就要产后抑郁了。你要是实在怀疑或者不喜欢这个月嫂，咱们随便换。或者你给老贾打电话，看我说的是不是真的。说着，他就将手机递了过来。看着他坦荡的模样，我再次打消心底的疑虑。我大概真的有点产后焦虑了吧？我摇摇头，算了，我相信你，我只是想安全些，毕竟这个孩子来得不容易。他用力地点了点头，然后拉着我的手笑道：“还是老婆想得周到。”正当我放下心来的时候，突然想到有什么不对。我生产之前，老公说我们是安心家政的 VIP 大客户，安心给我们推荐了一位金牌月嫂，不仅高校毕业，业务熟练，还漂亮。安心家政我用了很多年，我当时也是因为他们的推荐才放心的。可刚才老公非说我记错了，而且现在我觉得老公身上有股香水味，和沈幼身上的味道很像。原本放下的心再次高高悬起。我立刻去问了宝宝的血型，居然是 O 型血。可我和老公都是 A 型血。见我面色不对，护士耐心解释，和生出 O 是没问题的，您不要太担心哈。我又在网上查了查，确实是这样，这才放下心来。看来之前的一切不过是巧合罢了。没过几天，医院组织了献血活动，我让沈幼和老公都去参加。献完血，我假装不经意地问老公：“这月嫂是什么血型？”他下意识地攥了下衣角，然后眼神闪躲：“不知道啊，我怎么会关心她的血型？”第六感告诉我，老公有些不对劲。
我没有纠缠，转头悄悄出去，买通了抽血的护士。听到答案后，我震惊至极，沈佑是 O 型血。回到病房后，我看到他们正在说说笑笑，还时不时地逗逗孩子，就好像是一家三口一样。我不自觉地握起拳头，如果这个孩子真的是沈佑的，我不会让他们好过。我去做产检，意外的早早结束了。回病房时，远远看到沈佑正在亲孩子，我怒火中烧，正想冲进去质问他的时候，就听到他原来是在打电话。没事，不会这么快回来。现在水海遭罪又费心，这多好，无痛当妈。我听着他模糊不清的声音，心底疑虑更深。什么叫无痛当妈？疑云越来越深，不对劲的地方也越来越多。等他挂断电话后，我走进病房，看到我的一瞬间，沈佑立刻从床边站起来，他眼睛紧紧盯着我，不自然地咽了下口水，问道：“青青，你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”我若无其事地点点头。今天人很少，不用排队。他强行撑起一个笑，然后将话题扯到孩子身上。你看宝宝最近都很乖呢，你过来抱抱。如果是之前，我肯定会开心地抱着他反复看。但是现在，我只觉得对这孩子有些莫名其妙的排斥。我挥挥手，我太累了，你照看就行了。他错愕地张了张口，最后还是什么都没说出来。我刚坐下，便有护士过来查房。他先是温柔地询问我最近有没有不舒服，然后又看了看我的刀口。等他要离开的时候，正好瞥到了一旁给宝宝换衣服的沈佑。他微微蹙起眉头，似乎在想什么事。目光对视的一瞬间，我看到沈佑有些紧张。查房护士惊喜地开口：“哎，你是沈佑吧？你们一起约着做试管呀？这是你的孩子？我看看。”听到这话，沈佑的额头已经隐隐有些冒汗。他僵硬地勾了勾唇角：“我还没做试管呢，你还要查别的房间吧？快去忙吧。”可那护士并没看出沈佑的异常，仍然自顾自地说道：“取卵都1年了吧？怎么还没做呢？你们都做试管，也可以一起交流交流。”这回沈佑彻底慌了起来，不停地把护士往门外推。“好了好了，我心里有数，宝宝要睡觉了，你们先出去吧。”等护士离开后，沈佑手足无措地和我解释，眼神也有些慌乱。当初也想做试管，但是后来和老公离婚了，就搁置了。没想到这个护士竟然还记得我。我正要开口再多问几句，沈佑便一拍脑袋：“哎呀，你看我这记性，宝宝的衣服还在外面挂着呢，我现在去拿回来。”看着沈佑仓皇离开的背影，那些模糊的证据此刻也清晰了起来。同样的时间做试管，有意躲避护士对孩子热情的过分。这个沈佑一定有问题。当天晚上，沈佑洗完澡后，我立刻进了浴室。现在留下的一定是他的头发。收集好孩子和沈佑的头发后，带着这些东西去其他医院做加急的亲子鉴定。如果这孩子确实有问题，那这家私立医院也脱不了关系。这天晚上，我一夜未眠。如果这个孩子有问题，那证明父业早就背叛我了。我自以为的忠贞爱情是假的，10月怀胎的孩子也是假的，那还有什么是真的呢？我脑子像一团乱麻，想得越多越觉得自己很可悲。天亮后，我就迅速起身去医院拿报告。
看到报告的一瞬间，我差点没站稳，摔倒在地。上面显示，支持沈幼是傅琳琳的生物学母亲。我如晴天霹雳一般，呆愣在原地。怀胎10月生下的，竟然是别人的孩子。我左侧卵巢有些问题，当初取卵的时候痛到几乎昏厥，从取卵室出来的时候，全身衣服都湿透了，甚至在取卵时还出现了出血情况。没过10分钟，我就觉得眼前一片模糊，开始不停地呕吐，血压也快速下降，强烈的濒死感向我袭来。那一瞬间，我突然后悔要这个孩子。2个小时后，我才恢复正常。试管成功后，我又开始了没日没夜的孕吐，最后发展到喝水都会吐。生产时本来准备顺产，可侧切后，孩子仍然生不下来，最后无奈改成剖腹产。现在告诉我，经历这么多苦难后，居然是为他人做嫁衣。怪不得沈幼说无痛当妈，原来痛的是我。傅烨和我在一起时还是个穷小子，所有的人脉资源都是我家提供的。农夫与蛇的故事竟然发生在我身上。我去银行查了傅烨的流水，果然发现在我取卵做试管的那段时间，银行卡有一笔50万的大额支出。傅烨很谨慎，这笔钱是现金取款，看不到究竟转给了谁。在其他时候，也时不时的有3、5万现金汇入另一个银行卡账户。对方姓名沈幼。再翻看更多的账单，发现2年前他们俩的账户就有频繁往来了。我竟像个小丑一样被蒙在鼓里2年。一切都说得通了，是傅烨花了50万买通医院，将沈幼的卵子和我的卵子调了包，利用我的肚子为他们生下孩子，还真是好算计。我紧紧握着拳头，指甲嵌入肉里，渗出丝丝血迹。回病房时，沈幼不悦地向我走来：“青青，你干嘛去了？电话也打不通，宝宝等着喂奶呢，已经哭了大半天了。”我看都没看孩子一眼，直视着他的眼睛，冷哼道：“孩子哭不会喂奶粉吗？”不等我说话，沈幼又急着接话：“喂奶粉哪有营养啊？医生都说了，母乳才是最适合宝宝的。你不能这么自私，只管自己不管孩子吧？”啊，我自私？利用我生孩子，还要说我自私？一瞬间，所有的愤怒倾泻而出。我怎么自私了？孩子一顿不吃奶粉会死吗？你身为一个月嫂，就让孩子这样哭，抑郁疏导、睡眠保障通通没有，孩子一哭就把我叫醒喂奶，我是什么机器吗？滚蛋！现在就滚！我换一个月嫂。当我说完一长串后，沈幼呆愣在原地，满脸写满了不可思议。他想不到为什么一向温柔的我会发这么大脾气。傅烨看情况不对，赶紧上来打着圆场：“好了，青青，他也是为了孩子好，只是不会说话而已，你就别和他一般计较了。”正好我的怒气还没有完全消散完，又来了一个找骂的。我斜睨着他，面露讥讽：“你以为你好到哪里去了吗？孩子一哭就抱给我，自己睡整晚，看着月嫂这么不负责任，你充耳不闻。要不是知道是老贾推荐的，我还以为你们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呢。”见我如此咄咄逼人，傅烨下意识地移开了视线，然后陪着笑脸说道：“对不起，老婆，是我没有照顾好你的情绪，我错了，一定改。至于月嫂，我这就换一个。”
沈佑刚想说话，就被傅业一个眼神劝退了，上前挪动的步伐又收了回去。傅业当然不敢这时候驳我的面子，现在和我撕破脸，他一分财产都得不到。我正想反驳，却突然想到不能就这么便宜他们，人在我眼皮子底下，才更好办事。我重重叹了口气，瘫坐在床上。对不起，老公，刚才是我太激动了。生下琳琳后，我好像有点产后焦虑，你别太介意。他微不可察地松了口气，将手揽上我的肩膀。好了，青青，不怪你，产妇的脾气波动大都是正常的。他顿了顿，继续说道：“那月嫂，我明天就去找。找到之前，还让沈佑继续干着，行吗？”我摇摇头，不用找了，等我们出院，和我们一起回家照顾宝宝吧。见我这么说，沈佑顿时喜笑颜开。笑吧，看你还能笑多久。青青，你看这个鞋子好漂亮，给宝宝买一个吧。逛街的时候，沈佑殷切地对我说道。我一看标签，1099，还真是拿我当韭菜薅呢。我摇摇头，他太小了，没必要穿这么贵的鞋。沈佑微微皱了皱眉头，但很快又调整好了情绪。也是，确实太贵了。随后，他再次看上了上万的孩童护栏和宝宝椅，都被我一一拒绝。拒绝的次数多了，他有些不高兴。青青，你们家这么有钱，怎么给孩子花一点都舍不得呢？穷养儿，富养女，女孩就是要富养。我们见过太多这样的了，小时候不肯给孩子花钱，长大后就被别人一点小恩小惠给骗走了。我是把你们当朋友看，才和你说这些的。我点点头，对他的话不置可否。可以，你去和孩子爸说吧，让他来决定。他嘟囔了一句：“都是一家人，还分得这么清楚。”声音不大，但我还是听清了。我只是笑了笑，并没有理他。从这天起，沈佑开始不停地向傅业要东西。他说：“孩子就是要用最好的，才不会被别人比下去。”大大小小加起来差不多有30万。不得不说，这个沈佑真的很会花钱。很快，傅业就承受不住这种压力，向我诉起了苦。青青，我最近给孩子花了太多，股市也一直在亏，实在没钱了。能不能以后孩子的开销你也承担一点儿？我摇摇头，故作为难地说道：“不是我不想给孩子花钱，我这儿也没什么钱了。最近我爸那边生意也不景气，好多工程款都下不来。”听见我说我爸的生意出了问题，傅业的眼睛眯成一条缝，脸上写满了算计。怪不得最近没有让我干这干那，原来是没底气了。我眉毛一挑，你说什么？他这次反应过来，说错了话，连连摇头。至于他说的我爸让他干这干那，不过是让他送礼，为他铺路。可他并不知道感恩。明天跟我去参加个聚会吧，都是生意场上有头有脸的人物，看能不能帮上我们。一听这话，傅业眼里再次燃起希望的光，忙不迭地点头同意了。到了饭桌上，傅业不停点头哈腰地照顾着，看得我一阵想笑。这些并不是什么有头有脸的人物，都是我叫朋友过来装的，也该让他尝尝被戏耍的滋味。酒过三巡，饭桌上也热络起来。老弟，看你是青青老公的份上，哥哥可以带你一个。现在我手头上有个2000万的项目，只有半年就能回款，赚一个亿，轻轻松松。一听这话，傅业脸上的贪婪呼之欲出。
他急切地询问道：“哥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”朋友冷哼一声，不经意地晃动着受伤的百达翡丽，说道：“呵，我这种身份还至于撒谎吗？不过启动资金需要2000万，如果你没有这2000万，也是做不成的。没事，这次做不成就先让给别人，就是以后的项目未必有这么大利润了。”傅烨开始低下头思考，别说2000万，现在就是200万他都拿不出来。不过只是犹豫几秒钟而已，他就坚定地点了点头。这项目我做了。我轻轻勾起唇角，鱼上钩了。回家的路上，我担忧地问道：“老公，你现在哪里拿得出这2000万呢？要不这样吧，我去找我爸借点，这项目也算是我入股了。到时候赚钱咱们平分就行了。”话音刚落，傅烨就猛地踩了一下刹车，让我的头差点撞到挡风玻璃上。我震惊地转过头看向傅烨：“老公，你怎么了？”他局促地摇摇头：“没事没事，这事儿不用找你爸，毕竟还是有风险，我怎么能把你卷进来呢？如果真挣了钱，就算你没入股，我也会和你平分的。”我斟酌着开口：“李哥人很靠谱的，这项目一定能赚钱，但是你上哪弄这2000万呢？都是一家人，你别跟我这么生分。”可傅烨还是不停地拒绝，执意说生意有风险，不能将我卷进来。说钱的事他有办法解决。呵，说得这么深情款款，不就是怕我参与分红吗？果然，人心不能直视，也经不起推敲。当天半夜，我起床上厕所时，发现床边已经没了傅烨的身影。我蹑手蹑脚地走出房门，果然听到了沈佑卧室有声音传来：“这项目靠谱吗？2000万毕竟不是小数目。放心吧，沈青青都想入股，被我拒绝了，这是肯定靠谱。你看看你那有没有什么值钱的东西拿去银行抵押？咱们必须凑齐这2000万。”沈佑犹豫着开口：“可是就算可以贷款，也贷不出2000万呢。”沉默几分钟后，傅烨冰冷的声音传来：“正规途径不行，那就用其他途径，哪怕高利贷、裸贷，咱们也要凑齐这笔钱，只要半年就能让我们彻底翻身。”沈佑还是有些犹豫，但听着傅烨信誓旦旦的承诺，还是同意了。还是年轻，男人的话从来就不能信。我悄悄返回房间，假装睡觉。半小时后，傅烨也回了房间，在我耳边叫了几声，看我没反应后，才放心上床。估计他已经在想这1个亿要怎么花了吧。傅烨凑齐钱的速度比我想的还要快，不过半个月而已，就凑齐了2000万。看他满脸兴奋地把钱交给李哥时，我只觉得畅快。马上他就要一无所有了。自从凑齐这2000万后，他对我的态度也有些转变。从前我说东，他不说西，现在不管我说什么，他都要反驳2句。不是嫌弃我大小姐脾气，就是嫌我没有以前温柔体贴。在我挑出沈佑毛病时，他也会跳出来帮沈佑解围。不就是没有洗宝宝的衣服吗？你也在家，帮下手都不行吗？做人不要这么较真，多想想别人的感受。人家出来打工也不容易。沈佑不太能接受给宝宝擦屁股，那你就来擦嘛。自己亲生的孩子还嫌弃。看着他这副模样，我冷笑不已。看你还能嚣张到什么时候？晚饭时，我拿出几张保险单。我给宝宝买了几份保险，需要监护人签字，你签一下吧。
副业只是草草翻了几下，就签起字来，全然没注意中间加了一张白纸。看着他在白纸上签好字，我知道一切都要结束了。这捕鱼的网该收了。我借着想出国散心的由头离开了家。副业巴不得我走，并没有阻拦。1个星期后，我就接到了副业的电话。电话里，他有些语无伦次，甚至磕磕巴巴的说不出一句完整的话。我安抚道：“怎么了？慢慢说。出事了，青青，那笔钱都赔了。说项目出了问题，所有的钱都打了水漂。”我故作震惊地回应道：“怎么会这样？那可是整整2000万呢，都赔了吗？”“是啊，我也不知道怎么会这样。”我犹豫了会儿，说道：“能不能去告他们呢？这可不是小数目。”听到这里，副业的语气再次低沉下来：“没用的，做生意本就有赔有赚。况且当初都是签了合同的。”沉默了一会儿，他的声音再次从电话那头传来：“青青，我真的走投无路了，你能不能跟你爸爸说说，借2000万给我？到时候我一定连本带利的还给他。不是我不想借，之前我就跟你说过，我爸的生意出了问题，现在也是捉襟见肘，马上工资都要发不出了。不过我爸也要出国了，他说国外赚得更多，要带几个人去那边打拼。”一听这话，副业再次激动起来：“出国？能挣快钱吗？能不能带我一起去？”我下意识地握住拳头，等的就是你这句话。可以是可以，但是我舍不得你出国，那我们就要分开了。哎呀，青青，等我赚够钱就会回来的，你体谅体谅我，好不好？我前脚刚同意副业出国，后脚沈佑就跟我说他家里有事，也要辞职。还真是好，一箭双雕。简单挽留无果后，我也同意了他的辞职，并让他把孩子给副业爸妈送去。我说等我回国后会去接孩子，但其实我永远也不会去接了。我看着银行卡里多出的2000万，心里有说不出的畅快。副业，这都是你欠我的。他们出国的地方是有名的黑三角，在那里，任何的违法犯罪事情都不稀奇。而沈佑本就长得漂亮，去了那边有99%的概率都回不来。可惜，他们被这巨额的欠债冲昏了头脑，一听有利可图，便拼了命的想要出国，全然不考虑哪有天上掉馅饼的好处。每一顿免费的午餐都已经暗中标好了价格。我让副业随时和我保持联系，如果有什么异常，一定要及时告知我。那边混乱的程度大大超出我的预期。不过3天，副业便哭喊着给我打了电话。在一起5年了，我第一次见他这副模样。青青，快救我呀！快救我！别急，你慢慢说，怎么了？副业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我听得出他语气中的惶恐和震惊。快救我们！我们刚到这里，就有人把我们绑走了。沈佑被代孕组织盯上了，每天不停地取卵，他们怎么这么大胆地让人代孕？这是犯法的呀！听着他的话，我觉得实在好笑。原来他还知道代孕是犯法的呀！我也被带去了诈骗窝点，没有业绩就要挨打。才1天，我感觉要被打死了，救我呀！我是趁着出来买东西才偷偷给你打的，如果被发现我就完了。你快帮我报警！我不等他说完，我就打断了他。副业，我是不会帮你报警的。你猜我为什么不问你怎么和沈佑在一起？
因为你们俩的肮脏烂事我早就知道了。实话告诉你吧，2000万的事就是我故意设计你的，现在钱已经在我手上了。利用我给你们生孩子，你们活该。你怎么知道的？这个时候你就别管我了，还是自求多福自己吧。听我这么说，傅烨才反应过来自己还身处危险之中。我知道错了，你先帮我报警。不行，他们快过来了。说着，傅烨便匆匆地挂断了电话。我摇晃着酒杯，静静地坐在落地窗前看夜幕降临。傅烨，你的世界永远不会有光了。2个月后，我再次接到一个国外的陌生电话。青青，我求求你救我，你家里一定有办法的，对不对？再这样下去，我真的会死的。他们说了，只要200万的赎金，只有你给他们200万，我就能回国。沈佑被不停地取卵，已经死在手术台上了。我好害怕，我怕下一个就轮到我。你救救我！看在我们夫妻一场的情面上，那你当初利用我生孩子，看我遭了那么多罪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我们的夫妻情分？一切都是你自作自受。还有，我们已经不是夫妻关系了，我们已经离婚了。听着我的话，傅烨撕心裂肺地喊着：“你骗人！我们什么时候离婚了？你不记得你当初签的保险单了吗？你太得意忘形了，完全没注意那里面加了一张空白的纸。你已经在我们的离婚协议上签字了呀，净身出户。沈青青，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！如果她现在在我面前，恐怕想把我大卸8块吧。可惜她没有这个机会了。”我毫不留情地挂了电话。跟这种人没什么好说的，既然是垃圾，就该好好的待在垃圾桶里，不要再流入市场了。傅烨的父母给我打过很多次电话，问我什么时候把傅琳琳接回去。他们本就是重男轻女的人，对这个孙女并没有很上心，反而有些排斥。孩子不是我的，我不会接。哦，对了，沈佑你们认识吗？如果你们实在不愿意养，就丢给沈佑父母吧。我就知道这个傅烨和沈佑还纠缠不清，当初我就不同意他们在一起，结果还是给我偷摸搞到一起了。原来沈佑就是当初傅烨的白月光啊。也罢，让你们都在异乡遇难，也算是一对地下鸳鸯了。我挂了电话，并反手拉黑了他们的号码。狗咬狗的戏码，我没工夫看。1个月后，我和几个朋友去外国旅游，本地导游神秘兮兮地说要带我们去一个地方。到地方后，我才看清这是一场畸形秀。我对这些东西并没有兴趣，转身就想走。可人流量实在太大，把我挤得不能移动分毫。无奈，我只能先坐下来，等人流散去再离开。刚坐下，我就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，傅烨。他居然没死。我以为他会在诈骗窝点被折磨死，亦或者是被贩卖出去使用器官做地下生意，却没想到会在这里见到他。他被砍去了双手双脚，困在花瓶里，眼睛空洞无神，脸上也有很多伤口，看来一定是受了很多非人的折磨。四目相对的一瞬间，他暗淡无神的双眼突然睁大，嘴巴一张一合，可我却什么声音都听不到。我露出一个嘲讽的笑，然后转身走出了会场。离开的时候，我瞥了他一眼，在最后一刻，他绝望地闭上双眼，迎接他自作自受带来的苦难。灯光的照射下，我看清了他眼角的泪，但一切都来不及了。
聚光灯关上时，黑的不仅是场地，更是父业的心。是非因果，不是不报，是时候未到。